这碗是你的，这碗是燕飞的。啊，这么多肉。当妈的都偏心儿子，这我懂。可是，妈，我来洗碗了，您快去歇着吧。老公，妈退烧了，你放心吧啊。老公，妈过生日，我取了2万块钱给她，老人家买点自己喜欢的东西。好，还是你想的周到。哎妈，我给你房间装了一个新空调，之前您发烧就是因为天气太冷了，现在不用担心了。这款海尔畅享变流空调特别好，它是大风口、大风量，制冷热的速度也特别快，而且它冷风绕着走，全屋不直吹，晚上睡觉特别舒服。它还能除菌自清洁，空调出风干净，您用着我也放心。哎呦，这个好啊，谢谢你啊，燕飞。妈，过几天放假我带你去北京玩几天，票我都订好了，多出去走走啊，对您身体也好。可我不懂为什么妍飞对我妈这么好，却还换不来我妈的真心相待。我得想个办法。叶飞，你不是给妈买了件新衣服吗？你快拿给妈试试啊！哦，对啊，你不说我都忘了。妈，我给你买了件新衣裳，你来试一下吧。好，生活不但上心嘛。哎呀妈，好看，穿上都显年轻了。还是你儿媳妇给你买衣服的眼光好。燕飞，快吃饭吧。好多肉啊！妈，你这也太偏心了。妍飞面里怎么这么多肉？我的才1、2块肉，我还是不是你亲儿子了？也难怪，你儿媳妇平时对你多好呀，她心疼你，家务活一点都不让你碰，又给你买衣服，又给你买空调，比我这个儿子都强。所以你对妍飞好，我也没啥好说的了。